刚才看到高雄丁青湖棒球场，进前才予人发现到有塑胶杆啊。即马立德棒球场嘛，予民代压出来讲，敢若将工程的款项来买副局长室伊的咖啡机。市府回应讲，这台咖啡机是讨论工程的时阵在用的，不过内部检讨了后嘛，认定无解妥当，所以已经有将相关的资料交予单位来调查。我们觉得。提出112年高雄市文化局采工费用投资申请单，这条3万多块的经费用途说明写着立德棒球场照明品项说是咖啡机一台，和压出这件代志的民代质疑，市府文化局黑白合销的工程款。上面的使用说明还写要改善棒球场的照明，那大家就很疑惑啦，到底改善照明和咖啡机之间有什么样的关联？立德是高雄第一座棒球场，因为全垒打天际线修过底，设备老旧等问题来整修，工期一再延宕，这个更让质疑黑白合销。民代广场来一了以后3000块，这台咖啡机会当换12了，质疑文化局何时购买的权益？今仔有立德棒球场的工厂拢咧胖，所以我这边也常常在开会，甚至要跟建筑师，甚至厂商。好，他们都有些一些工程上的一些问题，可能要处理。他有一个工程管理费，是可以自用的，要追究这个在这个管理相关人员的一个责任啊。文化局回应，副局长说，咖啡机主要嘛是为着工程业务联系用途，啊，搁招待外宾来使用，因为损坏才会来换。那种东西不是维护球场的一种必需品。这台专自动咖啡机就是这处所买。文化局表示，内部检讨了后嘛，认为这做法无妥当，已经把相关资料移交予警方等相关单位。文化局内部的咖啡机嘛，刷到会议室，提供予各科室来使用。记者王刘婷、陈显坤报道。